哎，这太爽了，好久没有看着，就是心里面对，酣畅淋漓。就是完全是在享受这个过程。陶醉了，我们进到内容里去了。我想去上海书展了，我想买那文创了，那14行诗，那可爱的小包都打动我了。他们太有这个能力了，带入进去了。而且你知道这样的直播特别难，因为它是个静态直播，它没有任何事情发生。它不是一个突发事件的一个新闻类或者一个事件一个活动直播，它是个静态的书展的直播。对，而且他们是2个多小时的直播，他们当时非常发愁，因为找不到足够的内容。你要把所有内容撑满，让观众在看直播的时候不觉得好拖呀，怎么这么长？他们压力非常大，因为没有足够的时间拍很多的短片。是的，短片拍片时间极其有限。无论如何，你想2个半小时，就我们平时如果真的要做这一场直播的话，我不是算了吗？得有10到12个片子。是的，他们只有2个嘛，他们只来得及2个，而就那么几个人，他们对，而且好像这些词也是他们自己写的哈。岂止他们是编导、外联，包括现场摆放那个道具，所有的一切。还要维持秩序，啊，现场导演还要对导演还要计时 Q 时间，多么吓人，太不容易太了，不容易了。采编播导一体化。刚才的这4个人在最后这个课题当中，有谁让自己印象最深刻？哇，我感觉很难把他们从单个人区分出来，因为他们4个人给我们呈现出来就像一个整体一样，每个人之间把自己的事情做好的同时，又能托举好自己的队友。团魂。我今天有一个看这个的时候有一个感受，就我们平常都会把这个视线关注到人身上，今天我们更多内容是在他们的内容上。对。整个内容的一个展示上，整个新闻的一个展示上，这才说明他们成功了呢。对，我觉得他们已经很好的就把新闻这个东西的那种趣味性啊、可看性已经做到很高很高的一个程度了。是的，太厉害了。但同时他们的新闻又很有人味儿。对，因为中间有很多非常有人味儿的表达，这很难。对，特别他们在那个看看新闻上，在 APP 上直播，我觉得就活人感还挺重要的。非常。对，子泰的活人感太强了。对。他那个听到那个年薪的时候的，表情包，对，他脸瞬间变了，他有一个。我觉得这一段会被截下来，然后被2创。我其实我特别感慨是子泰，哎，你们还能想起来他前3期都得0分吗？哇，是。你看他今天的表现，你还能想起来前3期他是0分吗？他是00后组合的一员，我想起来。00后确实，现在已经完全，他进步太大了，现在已经完全脱胎换骨。就子泰进步确实肉眼可见的进步，这1个月，他来的太值了，真的是来的太值了，都有点羡慕了。因为我跟他是一个小课组的，就是我们从大1那个新闻播报，我们都在一个组里面，然后我也是比较了解他的情况嘛，然后这个月就是突破了，可能是在学校里面1个月这样的学习是没有办法在1个月之内进步成这个样子的。完全不可能。我特别高兴，你知道，因为子泰让人最担心的，有一天我甚至问他，我说你不会退赛吧？他跟王玉2个人，那个最后分数出来，王玉得分，他没有得分。然后在办公室里面，他当时快哭了。我当时别的我都不担心，我说子泰你不会退赛吧？他说不会的。我说你们签了约是吧？就是我当时真的很怕他，因为他当时那个表情，我就下一步就说哦，那我就不干了。我很怕他退赛。他的抗压能力是挺强的，挺厉害的。我其实能够理解他那种心态，就表面上云淡风轻，但所有压力放在心里的这个人，一个人总有到你承受不住的那个时候呀。每个人都有那个底线，我就怕他当时已经突破他的底线了，很紧张。但我对子泰的感受是，以前你会觉得他是总是给人一种不踏实的感觉，
不太放心。但这一次看着他，你的心是完全沉下来的，因为他整个的无论是语态也好，包括他的表情也好，他身上有一股让人信赖的感觉。是的，这一次真的，你看着他就会有那种特别强的那种信赖的感觉，你就会相信他不会出问题的。对，这个感觉好像从他说第一句话，我俩就有那种感受，就你就感觉他这一次不会有任何问题，不会让你替他担心，不会飘，一个字都不会，一个字都不会飘。而且前面就是也拍到了他去练习的那个镜头，我就觉得他真的是把这个新闻稿就是完完全全的就是刻在了自己的内心里面。然后我在听的时候，你就感觉他的表达像那个我们所谓讲的语流啊、重音的那个，就是很自然的落到了最恰当的那个地方，有备无患，对，胸有成竹，游刃有余了。我有一个对雨佳一个特别印象深刻的细节，就是他采访那个廖老师，那廖老师不是在那个电脑屏幕上演示吗？就他演示这个电脑这个过程，其实对于受众来说是要一点理解成本的，因为他讲的是一个技术上的东西，就这个电脑我们怎么东西检索出来。但是当时雨佳有一个特别好的，就是他既没有打断他，但是在他有一个气口的时候，他立刻就说：“我明白了，其实这个功能就是有非常高的校准功能。”他在一个最恰当的时间，就立刻帮观众用清晰的声音传递出了这个环节的重点，所以就让他整个的那个细节的撑起了他完整的链条。所以我觉得雨佳的那个细节会让我作为一个受众来说，觉得非常舒适。这说明他功夫做得非常细，尤其是摆好了3个那个一个一个的文创，然后不断的特写拉开，特写拉开。对，然后给你演示那一段，是不是大家都想上链接？对，都想买。对，而且他那个效果太好了，而且他始终他一开始有一句话说：“您是我的摄像老师吧？”他就锁定了，这是个责任意识。那接下来我的每一句话我要跟您交流，然后说我们镜头往上一点，摇下一点，我们特写一下，就每一个镜头摄像师很清晰的知道自己要做什么。哇，这个能力，我还是想说一下庞征。真的，就是这已经是最后一个项目了。但是这个孩子，就他不光是6边形战士，他有一个就是现场新闻人特别需要的素质，叫靠谱。对，对。第一，你看靠谱就是眼里有活儿，对吧？他会意识到说，哟，你这个话筒往那儿塞，就是如果摄像拍的话，就会有你的手会在那个镜头前头，是，所以他要去绕后接，然后呢，他要去帮你找说，哎，采访嘉宾呢，然后赶紧给你领到位，是，然后挡着。然后保证摄像能够往后退，就这种眼里有活儿，其实是就长期独立承担一个工作的时候，他知道每一个细节都会有导致胜败的这个因素。所以他要帮你把所有的缝儿都给腻了，就能够把所有的缝儿都给腻了的人，在新闻直播团队里，我都想要。哎呦。这个已经完全超出主持人的素质。当然了，这是干过直播配合的人才会去干的那个事情。他的摆位就是我要这件事情成，而不是我主持人一个人成。这特别稀缺的一个好品质。对，太厉害了。全林老师，待会儿领导来了之后，您就抢人。这个动作能激发更多的 offer。这我是真心话，就是如果我还是当年能够发 offer 的那个位置，我早要了。您现在就是也可以公司那个，这我们确定只有一个 offer 吗？哇，太残酷了。不知道啊，但是一旦有人要抢的话，情况就不。我觉得东方台的领导特别有眼光，这么好的孩子只给一个 offer， 您说的对，这么有眼光的那个东方台的领导，这句话一会儿得再说一次。对，这剪下来，待会儿再补一次。对，这个劲儿啊，记住了，待会儿就是要 offer 的时候，咱们就是一顿要，记住了。各位弹幕凹粉们，觉得这一局谁的胜算更大？哪一组会是本次考核获胜实习生组呢？弹幕上的凹粉可以同步猜一猜。我们上一期的时候做过一个小小的预告，我们提到过安可剧场有一个特别的定制权益，会给我们提供一条线索，放在锦囊当中。安可剧场是腾讯视频为会员用户打造的专属定制权益，想看什么你来定。经过腾讯视频会员用户们的投票，成功的为俊林
提供了一条最终预测的线索锦囊。感谢大家。非常感谢腾讯视频的会员用户对我们的支持。现在我们把这一条锦囊给到俊林。哦，在这儿啊，来，对，在这儿啊，谢谢。我一看啊，我完全没有看，啊。这是为了猜哪个组赢了，对吧？对，青岛组跟上海组看哪边赢。哇，来，俊林为我们揭晓一下锦囊。ALA 什么呀？啊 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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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拉。这是什么？这是你们哦，上海阿拉上海人，这是上海的意思。哎呀，我的妈呀！哎呀！哦，方言。哦，啊，这上海组阿拉。阿拉，上海人。哇，这让一个山东人破解了。山东人，你这在上海住了，现在这就这么简单吗？给我补一下阿拉。哎呀，这是上海话的。怎么我刚刚拿到就是你就把它给破解了？这里面我会一点上海话。如果真的是阿拉的话，阿拉是上海话里面就是我们阿拉。要不然就阿拉，要不然就是什么名字的缩写。但我觉得智胜分析的是有道理的。有道理的。我正准备说鲁豫老师您是不能提醒我们的，但是刚才肯定不算是一个提醒。对，我顺着智胜讲的嘛。对。智胜没有冲我 wink。阿拉好喜欢你啦，鲁豫老师。收到。他如果是青岛，应该是啥嘛？啥呀？应该是 AN。安什么意思啊？俺们山东人。来吧，那我们做出猜测吧。上海组、青岛组投票吧。这一轮的话，鲁豫老师就不能参与举手了。我们来举。我们觉得获胜的是上海组的，请举手。全票。那我也可以举一个呀。那我也可以举一个呀。哦，虽然没有什么用，不影响。稳了。完了。啊，稳了。那么我们加油团推测的获胜组是上海组，成员是侯子泰、杨林卫、庞征和李雨佳。希望我们的推理是正确的，也给各位弹幕凹粉们一个温馨提示。这一整集都可以呼吸，大家随便呼吸啊！我们支持上海组，我们觉得上海组帮我们点亮最后一盏灯。结果如何？我们 VCR。我们回来了。 I'm back。嗨，嗨，如何？无比圆满，看来发挥的不错哟。无比圆满。今天有看你们直播，很棒，说本人好帅啊！太开心了。上个厕所，欢乐的阿泰。哎，征姐嘞？杭征呢？楼下。哦，哎，这是谁？哇，你们回来啦！呀，我们都考完了，哇哦，真是不容易。吃点东西，真是不容易。走，走。你中鸡巴点炸鸡。岳林来吗？你们先弄，我把这个搞一下，马上。呀，猴子泰，快来！我们那个什么联盟。我几天不见，甚是想念你们啊！感觉好像半个世纪没有再见到你们了。干一个！快！你知道那天我一个人回去，发现制片老师在收拾你们俩的房间，打包了各种大小行李。你知道那一刻，我内心无尽凄凉。我们回来了。嗨！哇，重聚了，朋友们。你俩这个反应像疯子。征姐，怎么样？还可以，顺利完成。恭喜！
近。是吧 ？Long time no see。你们怎么样？嗨，顺利完成，你怎么样？感觉挺好的，顺利完成了，反正是。我今天看了你们直播的，但是没有看到甄姐的。我是前3个，她是后3个。我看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真棒，真棒！完成任务，耶！终于结束了，结束了，没有课题了，爽，爽！好欢乐呀，大家好欢乐，好开心，因为他们没有课题了，对，他们可以彻底放松下来了。但是100分以上还有最后一个终极面试，面试对他们来说应该没有那么困难。这个应该没有完成课题，压力那么大。是的 ，Final Battle。好棒呀！你知道我看你们俩连线的时候，我说这2个那个就是成熟的、懂事的孩子，不用人操心。哇，你看大家所有人都替他们把戏放下来了。叶琳棒。姐，你看了全程是吗？对，我看了全程，然后我跟张希老师一直在夸你，真的吗？超适合，真的，就是你们看过链接吗？看了，我都看了。就我觉得你每一个梗啊，什么玩游戏什么的，都记住，而且你超放松的，就一点不觉得尬。凯旋真的给人一种很靠谱、很踏实的感觉。对，大家老师也都回来了，回来了吗？啊，老师 ，Hello， 你是不是有半天没见就很想我们？想了。去大会议室吧。哦，天哪，有点。走吧。看外面夕阳好美啊！对啊，我也看到了。哎呀，来了，朋友们。我决定坐在这个位置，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这间会议室当中坐的位置。还带笔记本干嘛呀？又不用发课题。好伤感，这句话说的。就是你们很想要课题吗？也不是不可以。齐了，都到齐了。到齐了。好，首先要恭喜大家哈，完成了我们的终极课题的考核。其实一路上，真的我们4个老师都非常为你们操心，有多操心，就有多为你们所有的进步感到高兴。就我觉得在最后的考题当中，还是看到了一个不一样的你们。你们有非常全面的呈现了自己的各方面的能力，然后有蜕变，有进步，真好。那在宣布最后成绩之前，要不请几位老师也总结一下我们这次的课题，2句话。来，老师啊，张老师啊，你来总结上海啊，是2句啊。第1句，大家体现出了一个团队应有的精神和战斗力，大家也体现出了一个新闻人该有的业务能力和素质，大家最终的呈现超出我的想象。说完了，yes， 高度评价。好，那我来总结青岛2句啊，在这么大的困难之下，你们4个人都顶住了压力，突破了自己，承受住了作为一个年轻的实习主持人可能不需要承受的一些困难，我们都为你们感到骄傲和高兴。太棒了！好，我来宣布一下成绩啊。直接来呀！这个考核分数达到100分的，可以进入到我们的终极面试。首先获得团体分的是你们4个实习生面对的是更纯粹的环境，我们面对的是一个更复杂的环境。我觉得从所承受的压力，以及在这种压力之下带来的结果的角度来讲，我觉得青岛绝对不输于上海。上海孩子们的难处在于，某种程度上是内容上的难处。对，那是真正的一个主持人会面对的挑战。对，就是他面对的是舒展、海量的展位和浩如烟海的信息。从内容的角度来讲，可能远胜青岛。我个人感觉，的确是上海书展更难做，因为它是个非常常规的、常态的、静态的一个事件的直播，这是巨大的，其实海量的工作量。每年都会碰到一个课题，是一个很常规的操作，而青岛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和不确定性。我就觉得，如果他们能够完成，他们就非常非常优秀了。青岛音乐节，他们是要去做大量的功课，包括了解每一个剧组以及艺人，难度是不小的。
我们评判的标准到底是以最终呈现结果为准，还是以他们在各自的岗位上，在实际的情况之下表现出来的能力为准？大家都在为自己的学员争取。那一定啊！其实这个时候手心手背都是肉，就是每一次都如此。而且直接涉及到能不能进到终极面试。